应该可以的哈，那我来做一个新版的 YouTube 上传的教学。好，首先打开您的浏览器。打开 YouTube。好，然后呢，登录你的账号哈。那这边有一个像摄影机一样有个加，看这里。选上传影片，好，选取档案，好，找到你要上传的档案，好，那我先来上传这个影片，好，那通常呢，我会把标题跟说明把它补上去，然后呢。这边要选择否，这不是为儿童打造的影片哈。当然，如果你的影片是为儿童打造，你可以选是。好，下一步。好，这边选公开、发布。好，那你就等它上传了，3分钟。好，现在上传完了。然后 YouTube 在处理，这个蛮需要等待的哈，所以大家在上传的时候，上传之后可以去做一点其他的事情。处理完毕，按关闭。好，那我们刚才上传的就这个影片，我们把它点开。好，那这边就会有你刚才上传影片的连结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哈，对不对？这样就已经完成了。好，然后呢，如果你要分享给别人的话，你可以把这个你 YouTube 影片的那个连结复制，然后呢，传给你的朋友。好，那这样的教学就完成了。